您各位好啊，我是您的好朋友昆仑刘石。今天呀，咱们依然在这智化寺明朝大太监的家庙中聊聊这个死太监王振和明英宗正统皇帝朱祁镇之间的微妙关系。了解土木堡之变的好朋友啊都清楚，这明英宗啊对王振呢、那何止是言听计从那么简单呢，简直是啊到了崇拜和尊敬的地步。皇上竟然称呼这个死太监啊为先生，从不直呼其名啊。王振这奴才呀当的也是没谁了，这不嘛，这奴大呀他就欺了主了，忽悠的英宗啊亲征瓦剌，差点啊就死在了前线。结果呢倒是没死，可是啊比死还悲凉。堂堂大明帝国的皇帝做了瓦剌呀一年多的俘虏，在南宫呢又受了7年自己亲兄弟的虐待。得，既然咱们在这王振的家庙啊，咱们也不聊别的了，咱们还是说说呀这个死太监。太监王振呢是京西豫州补庄北堡的人，也有其他的说法啊。据说这豫州城啊现在啊为了争夺这王振的祖籍家乡何处啊吵的是不可开交。一个死太监啊家乡何处啊有啥可争的呀，避之唯恐不及，不知道这些乡人啊是怎么想的。要说这王振的初心呢，那还真不是想要靠着这一刀咔嚓进宫以后啊用下半身唤起这功名利禄。年轻的时候啊他也想是读书走仕途这条路，读书呀肯定是刻苦的。王振呢中了秀才，到官学呀做了一名教官，是教官啊不是教官，这俩字虽然一样他念法不同。这教官啊是明代官学当中的一个职务。在这坊间呢甚至啊还有一种说法，这王振呢实际上已经考中了举人。这种说法我是相信的啊，因为啊这州府官学的教官呢他不可能只是个秀才，秀才教秀才那叫什么玩意儿啊。要是这王振呢按着这样的日子一日长两日短按部就班的过下去，也许啊在若干年后他也能中个进士做个小官，安安稳稳的度过一生。那么这大明朝的命运呢很可能也就不一样了。王振这孙子啊一定是脑袋让屁给崩了，贪污了血管里边的银子，被治了罪，关进了这禹州署衙的大牢。在当时的明朝正值永乐时期，成祖皇帝啊信不过大臣，所以呢就重用太监，宫中啊正缺乏有文化的太监，所以就颁布了一条法律，凡是秀才以上功名的人犯了流放以下的小罪，若是愿意自阉进宫做太监，那可以免罪呀。王振呢和狱卒啊要了一把尖刀，对着墙角啊就撩开了中间，吞下了裤子。这时候呀、也顾不得和家中的太太商量了，来吧，估计呀、这太太呀她也不一定能同意。真要下手的时候啊他手软了，一咬牙一闭眼狠狠地说，男人就要对自己狠一点，咔嚓。从此啊这王振呢他也不用再对自己狠了，因为啊他打那儿以后啊他也就不是男人了。之后几经辗转，这王振就进宫了，做了明宣宗朱瞻基宣德皇帝身边的一名太监，走上了职业的奴才的这一条路。您想啊，皇上身边的太监都是啥人呢？多是啊幼年失学，伺候人呢个顶个的是把好手，要是说轮到陪皇上聊聊天啊，一个个的还上不了钱，说的都是一些拍马屁的废话。这王振呢可是跟他们不一样，自小读书在官学又练就了一副好舌头，陪皇上说话聊天啊那可是他的看家本事，有答有对，也有自己的观点和分析，那可谓是先说地再说天，说完大塔的说旗杆，绝对不能是先说江再说河，说完小车再说车辙。这马屁拍的呀他既不重又能骚到皇上的痒处，深得这宣宗皇帝的喜爱啊。
宣德皇帝啊一高兴，就把王振呢派到东宫去扶持太子了。这位太子啊，就是朱祁镇，后来的英宗皇帝。凭借着个人的魅力啊，自己逢迎拍马的好功夫，很快呀，太子啊就迷上了这位身边的太监，对王振呢那可谓是言听计从，称呼这个死太监呀为王先生。九岁，太子登基成了明英宗正统皇帝，王振呢也从陪读侍讲的小太监，一下子就变成了司礼监掌印的大总管，权倾朝野，是欺上瞒下呀，走上了人生的巅峰时刻。俗话说得好啊，这出来混呢是早晚就要被淹的，哎，不是出来混呢是总要还的。率领20万大军出征瓦剌的死太监王振，可谓是人生呼风唤雨的时刻了，但是啊，还是把自己的狗命丢在了这土木堡上。咱们下期聊点痛快的，我跟您说说呀，这王振呢是怎么命丧土木堡的，我一定啊把这死太监的死法啊给您聊个细细真真的。我是走到哪儿故事就给您讲到哪儿的昆仑流石，喜欢我的频道还请您关注点赞并转发，您的支持是我能持续更新下去的唯一动力，谢谢您的关注，咱们下次见。